那年五月，青春热血铭记在夜，中华历史被改写，外交失败，压迫少年，激荡至心田，革命号角被吹响，神州大地硝烟似雨，呐喊如雷，外争主权，内惩国贼，美好山河，慷慨长歌，百年沧桑，望眼今朝盛世远。五四虽去，精神犹在，我辈青年为国奉献，前仆后继。